注意看，在首尔的街头，这样一份爆炒出来的海鲜炸酱面折合人民币要卖到120块钱。咱们今天就来看看它有什么独到之处。首先，它用的这个面是手工拉出来的，像极了我们的兰州拉面。面拉好后下锅把面煮熟，然后过一遍凉水，这样用冷水激过的面吃起来会更加的劲道。过水后的面和配菜放在一起，起锅烧油，加上三大勺特制的炸酱。这个炸酱可是这个海鲜炸酱面的灵魂，一定要炒好。大厨不敢有半点怠慢，大火爆炒，把炸酱炒至粘稠，然后一股脑倒入备好的面条、配菜、海鲜等，搅拌均匀，继续爆炒三分钟就可以出锅了。把面装入提前加热的石锅内，淋点热油，倒入刚刚炒好的面条。这个时候，完美的海鲜炸酱面就完全做好。你看这色泽是不是很诱人？大块的海鲜和面条经过大火的洗礼，外层包裹着一层厚厚的炸酱，看起来相当美味。亲爱的小伙伴，这样的爆炒海鲜炸酱炒面售卖是120元一碗，虽然贵，但是慕名而来的食客那是络绎不绝，店门槛都快被踏平了。有机会，你是不是也想来一份尝尝？